目前我们这样整个产线卖到印度去，客人按照这样的技术动画拆解完之后去做安装，全部都以数位化的方式去做引导。那这个也是另外一种节能减碳的表现，等于说我们的工程师不用到现场，那客户呢，他就可以这样去做，整体的安装，从头到尾，从机器人到设备到产线线路，完全都不用人。那另外我们还有做一些 detail 的技术动画，比如说我要更换这个西门子的 I/O， 按下去之后呢，它就可以教导你一步一步的怎么去做查检，包含线路怎么跑，然后怎么去做更换，全部的数位化。那我们巴德基金在发展服务的 AI， 那这个就是第一步，我们要有所有的这些数位资料呢，全部的把它做得非常的 detail， 储存在我们的云端，然后结合我们的手机，结合所谓的 AI 的语言模型，等于说我们的目标就是要做到服务的 AI。